我的意思是让老百姓印出身份证来参与联署，最后要签名，你觉得容易吗？不是，不管你是地方派去去弄，或者是我刚刚讲的方法，嗯，都要交身份证啊。是啊，容易吗？你让老百姓在这个时候，诈骗集团如此猖獗，无所不在，要交出身份证，你说是不管是网路交，或者是面交，或者是我亲自到这个现场，你觉得容易吗？如果支持郭台铭的人，这个都不是障碍。你不支持郭台铭才会认为他是障碍。如果按照我刚刚那个，你就是负责五百张，你就是负责五十张，这种命令一下去，这些事情都不是困难的。而且我偷偷按了我支持，我传了身份证给郭台铭的台湾阿敏 APP 的平台之后呢，你不会知道我有做啊。我只知道我手机玩了五分钟，全部都完成了。然后呢？这次负责联署的总负责人是谁？是郭守正。郭守正是科技人，是经纪人，搞 AI 的。他还要去想，他还要叫大家联署完，叫工读生那边 key 他的名字、身份证照，太落伍了。只要这个方法，就是最后那个签名、身份证的影印本是正确的，不只能够交给中选会，能够来身份证乱 key 的啊，就是说你乱 key 的，还能够抓出来说没有这个身份证资料。第二个，你的户籍地村里林是有错，根本就没有这个林，没有这个村，没有这个里，你乱填的，系统也马上抓出来，一开始就被淘汰了。一来就淘汰。郭守正，你要加油，你爸爸在选哦，你不要哦，你不要相信黄土条那种什么去摆摊，在那边签签签，黑北户籍啊，而且这种无形的力量最大啦，大家在聊天的时候手机按一按，然后去 Seven 印完签完名寄回去，这种。你在市面上是看不到有人在联署的，最后郭台铭拿出来的时候，那个才是惊人。不，你听你安尼讲，你是感觉郭台铭这边的联署偌济？你安尼讲起来跟他讲简单偌济？不难，我觉得至少超过50萬。你门槛是贵几只高板？你讲偌济？我至少超过50万，而且郭台铭也不一定全部都会交出来。郭台铭没有必要全部交出来。我联署完，我交去中选会了。比如说这个我帮郭台铭，假设我帮他签了，那郭台铭有没有把我的名字送去中选会？我知道吗？我当然不知道。啊，我那化工，我有两百万，我只交30万，问题是200万是真的还是假的？不是，他不用他喊是他喊嘛，对啊，那到中选会最后就是看到那个几份嘛。你既然有那个气势，有连署多好就交啊，为什么不交？那就是他的策略。对地方派系也是一样。我假设地方派系现在收到50000份。他也怕郭台铭搞到最后不选，对不对？所以我连署了50000份，我交10000份给郭台铭啊，因为我怕你最后不选啊。啊，不选你留40000份被冲起来。不是，那40000份我就把它毁掉啊！我50000份全部给你干嘛？你又没有要选，你给我骗了50000份去之后，然后你说你不选？不会啊，你50000份可能会有至少有工本费啊。如果你一份1000万的，1000块钱不是1000万，来，点出来很多问题的，都有想请教。是，如果依照这种动员联署的方式的话，这些掏狼地方派系，他们是在 under table 的，党纪党编挥得下去吗？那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啊，当然有一个迷思啊，就是所谓的掏狼，现在到底是不是真心实意的来帮忙？因为我觉得在政治圈也非常有趣啊，就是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我想国民党在朱立伦主席已经讲出来，我们一定会严肃党纪。而每一个地方派系，他在县市里面，当然也有不同立场的人，有的人支持侯友宜市长，非常支持；那有的人可能普通，但也有一些人可能跟郭董事长友好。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若是偷偷的去帮忙联署的话，党内也有相关的机制，包含考纪会在内。我们也可以看到，过去的日子里面有一些包含支持其他党派不当的言论或者站台，马上就被自己县市的同党的同志能够搜证，然后来处理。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我倒是觉得，由于郭董事长的现在宣布参选了以后，大家当然，我觉得地方派系都是非常非常聪明的啦。过去在我们国民党的选举里面，大家常常看到地方派系最后决定要支持谁，可能是最后10天哦，因为他是以派系的生存跟他的力量最大化来做考虑。我看的是郭台铭他的心态啦，他现在在玩这一局，今天我看他所有的新闻露出，越看越觉得他是选总统比当选总统更快乐。
我觉得，对，我觉得国民党啊、蓝营啊，甚至柯哦，要理解这一点，要理解这一点，你才知道你到底要怎么跟郭台铭谈判。嗯，现在我看到蓝营这两天都很生气哦，骂哦罪人啊、哦，然后甚至连中共都做新闻骂哇，心痛仇快，小粉红都来骂。我跟你讲，遇上了郭台铭的这种选总统比当选总统更快乐的心态，你用骂是完全没有用的。嗯，因为郭台铭现在你要去想，以他的格局，他是全台首富。嗯，他事业跟家庭都已经几乎到达了完全圆满的程度了。他在他的人生最终的一个志愿，他有这样的梦要去圆的时候，是你用骂是挡不住他的。所以你是说满足他过程快乐就好了？对，你想我凡夫俗子嘛，就是比如说我人生也许到最后的时候，我希望我可以骑重机环岛。那不管旁边的人再怎么唱衰，我都会想要去做，而且外面越唱衰，我越想做，因为这是我人生当中要圆满的一件事。那郭台铭他现在呢，他是要选总统环岛，旁边的人怎么唱衰？他说不对啊，你看我大进场，30分钟，大家给我前呼后拥，我台上讲什么，台下就大喊选总统。对，这个怎么可能有错呢？对不对？他的体感，你要讲他的体感温度，跟你们外面这些唱衰温度是不一样的，他一定相信他自己的判断嘛。那他相信他自己的判断，他认为他今天他是，你看他，我有看他的整个这个致辞的内容，他把他自己当成中华民国的救星，哎，有没有这个感觉？他觉得只有他可以救中华民国。那在这个情况下，外界越唱衰，只是越反衬他的英雄的性质而已啊。所以你要去想，越骂他，他一定会越想要圆梦。这个圆梦阿公哈，是用骂挡不住的啦，你只能动之以情。你要跟这个阿公动之以情，告诉他说我在帮助你，好让你实现你的理想的时候，这才有用。第二个，这个郭台铭这个阿公他要圆梦，他用的手法是什么？过去50年来他太熟悉了，商场上，你要看他的那个宣布参选总统的致辞里面，他最重要一句是不是什么给他4年，然后20年超越新加坡，黑龙空头支票、啊，人均 GDP， 最重要的一句是我在商场50年。这是最重要的一句。他现在在玩的其实就是商场上最常见的并购嘛。我今天要并购一个公司，他不让我并，对不对？我要并购阿高耶，我要并购柯文哲，他不让我并的时候，我怎么办？没关系，我看你们卖什么产品，我卖跟你一样的。因为我财大气粗，我有92亿的资本额，我卖跟你一样的。你说啊，你市占率第4名啦，你不好啦，没关系啊，我有92亿，我赔得起啊。你们这两家你们赔不起啊，等到你们呢，因为产品市占率被我压缩嘛，开始亏了要赔了，赔不起的时候，你们还是得乖乖坐下来跟我谈，接受我的条件，成为我公司的一个部门。这个是他过去，你看他中恒商场的时候，他用这个手法对付过多少的小公司，对付过多少的工厂，是这样子啊。他现在只是照搬到政治而已啊。所以就说你一直唱衰说哦，你是猪小弟，对不对？你民调最低，凭什么你要出来整合他？凭什么当政的？他凭什么？就凭他赔得起、哦？他出来选总统赔掉20亿又怎样、嗯？他在家里面躺着睡觉4个月，20亿就回来了。所以可以这样，财富的任性，但是财富的傲慢。侯友宜跟柯文哲是赔不起的、嗯。他们肩膀上、哦、他们现在所拥有的太多了。是柯文哲他拥有他这个政党啊，这个政党如果说这次选总统他拱不起来，伊就欧柚去啊。啊，侯友宜他不只有这个中国国民党的问题哦，他还有他新北市的问题哦。万一发生像韩国瑜一样的惨剧，侯友宜怎么办？对不对？所以郭台铭现在就是待价而沽，当然地方派系也是待价而沽。那侯跟柯这两个人，其实现在就是看你手中的筹码够不够，还有你跟他火车对撞的决心有多强，你的胆子有多大。郭台铭在跟你玩 Chicken Game 啊，他在玩那个胆小鬼赛局的时候。侯柯，你光是用骂他说千古罪人，其实完全都起不了作用。OK， 来请教于将军，侯友宜现在胆子镇得住吗？其实三个人哈，郭台铭、柯文哲、侯友宜三个人，以他前一段的职业背景，三个人有不同的对于选战的切入点。郭台铭是一个商人，他最厉害的是什么？没有资金怎么办？开支票，所以他先开支票啊。然后柯文哲是个医生，柯文哲就说打麻药。我的医学，我的开刀不会痛，所以打麻药是他的本事。那么侯友宜呢？警察出身，上手铐。这三个人不同的个性，叫做开支票、打麻药、上手铐，三个不同的方式来切入选举。郭台铭，你看从他参选开始，他开多少支票，对不对？我当选台湾50年安全，我当选台湾增加收入1倍，
我当选了，开了好多支票，商人，这就是他的本事。那么柯文哲呢，打麻药多厉害，所有民众党加入我的，即使啊他以前不好，加入我就跟耶稣一样，教化他变得很好，我可以麻醉他，麻醉不了这些人，柯文哲就麻醉自己，就让我知道，你看加入民众党都变成信我者得永生，他是一个麻醉性的一个宣传方式。那么侯友宜呢，他是警察出身，警探警政署长出身，他就要严禁他的这个党纪啊，所以你看马上开始，只要帮侯友宜的，不是要帮郭台铭的党纪，走着瞧，等着看。所以这三种人格特性在这次选举慢慢显露出来了，开支票、打麻药、上手铐。才薇，我想请教，因为我们谈到这些，有一个非常基本性的一个思考问题。这些地方派系为什么要挺郭台铭啊？地方派系是建立起国民党这个百年政党的根基，现在被郭台铭刨除之后，大家也会想，何胜峰、谢点麟、周点论，因为周点论很有意思嘛，他也是包牌啊，他也是他的大女儿是国民党的中常委周梦荣，他挺的是谁？他是带着郭台铭在南部跑行程，他的二女儿是现在的屏东市长，挺的当然誓死义无反顾，挺的是侯友宜，所以两个女儿也是挺不一样啊。他也是全面打这个双保险，当然谢家谢点麟是所谓的包牌制，三个全面都挺了。为什么？为什么这些地方派系要这样挺郭台铭呢？那我们刚刚提到，他们以这种郭台铭祭出这种方式，难道柯文哲跟侯友宜没有筹码吗？任由这个郭台铭来这样乱吗？国民党的大乱局就这样子一直到1月13号吗？来，采薇，你的观察。其实我讲到地方派系，我想要先跟大家更新一下现在的现况。所谓大家的地方派系挺郭派，不外乎就是两个大家讲得出名号比较大派系嘛，一个云林张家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比较早就已经表态的周点论屏东的周家。哎，可是很有趣的哦，当礼拜一这个郭台铭开记者会，他说他要参选，他要联署的时候，然后马上就有记者去问周点论说会不会帮忙联署呢？周点论他很保守，他第一时间还是说他不会帮忙联署哦，然后第二时间还说啊再看看吧，然后再去问这个云林张家。这个张立善他是第一时间就马上出来说这个郭台铭没有诚信嘛，对不对？那云林张家的张荣卫的部分其实也很有趣哦，在礼拜天就是那个周末的时候，侯友宜也就是现在画面上大家看到的侯友宜就去云林张家找这个张荣卫，然后那个时候大家就有问这个朱立伦，因为朱立伦他也有去嘛，就说哎，现在是不是挺郭派的张荣卫回归到国民党了呢？那个时候朱主席就跟大家讲了一句很有趣的话，他说请大家拭目以待。对，他讲了这句话，然后大家在问张荣卫的时候，当天他其实他的讲话也是非常非常保守，他没有在说什么他绝对挺郭挺到底哦，然后大家问他是不是挺侯友宜啊等等，他也是笑笑的说啊我们一定会做出什么最好的决定啊等等的。哎，那不觉得大家很有趣吗？那尤其加上记者会那一天，如果说这些地方派系这么挺他的话，地方派系有的是什么人啊？但是不仅是台下那一些，包含台上也没有任何人嘛，也没有站人啊，台下你说场外，如果说我走出去场外，有一些地方派系动员来的人，然后直接喊郭台铭动算，哎，郭台铭会不要这一种场面吗？我不相信他不会不要，哎，对不对？那为什么地方派系都没有站出来嘛？可能就是有一些质变发生了，有一些改变发生了。当他们知道今天郭台铭可能之前跟他们讲的东西不再是那样子，也就是说呢，今天郭台铭的承诺不只是对侯友宜的承诺，可能在拜托地方派系请郭台铭之前，可能大家也都有讲好一些承诺，那是不是这些承诺也发生了一些质变呢？这些承诺也不再是当初的那些承诺的时候，哎，这就会发生了一些变化。像是那个谢点麟他就比较特别，谢点麟马上出来说他如果说郭台铭要独立参选的话，不好意思，我就不玩这一局了，他就是直接这样讲嘛。为什么？大家都是建立在希望下架民进党，都是希望政党轮替的一个共识前提下面，去在做他们当时候觉得可以做的事情。但是我讲的是当时候，
所以就是，也就是当时候可能某部分某派系郭台铭有给他们一些希望，他们觉得哦，这条路是可行的。可是当郭台铭越走越觉得不是他们觉得原本的道路的时候，这条路他们自己会觉得可不可行，他们自己去判断。显然现在某些派系绝对不可行了。哦，那派系呢？派系很简单，他们就是要地方生存嘛。其实刚刚两位也都分析得很清楚了，派系它就是一个地方很大很大的一个选民结构、利益结构，它要生存。其实地方派系它都是从议员、基层议员、里长，甚至它最小都有到里长，然后到代表哦，这些慢慢从地方基层然后而升上来到县长啊，然后再来到一些议员啊、甚至代表啊、议长啊等等的，所以它是一串粽子的。那要这一串粽子要成长得好，你知道它不只是要有预算。预算是肯定的，可是他要派系有能量，他当然政治能量就要够强啊，他要的位置就要够多嘛，对不对？那如果今天当他去支持的这个人没有办法给他相对应他想要的东西的时候呢？因为我说了，不只是预算，地方派系要生存，他要很多很多不同的东西，他要有他的政治能量。可是当这个人他没有给办法给他足够的政治能量的时候，那他地方派系之后未来的四年要怎么生存呢？可能他今年，你速度讲政治能量，这个地方我可以稍微插话吗？政治能量是指什么？因为比如说何胜峰。你要给他参选吗？谢典玲给他参选立委吗？他的姐姐已经参选了嘛？那周典论呢？那他郭台铭到底给他什么？还是国民党要给他们什么？没有，某种程度你留住他们。当然，地方派系他会希望、地方派系就是一个人的结合，是，所以他们会希望在地方上具有一定程度的影响力。如同刚刚采薇所讲的，他不管是村里邻长，他有自己的人。或者是相对的议员、立委，甚至于乡镇长、县市长，他们当然都希望能够有自己的人可以来担任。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对于地方上的协调沟通也好，各方面都有帮助。所以我这边再次补充一下，某种程度，所以具体一点是说，让他们比如说再继续选立委吗？还是提供，比如说因为这个时候郭台铭对等于应该是说地方派系。形同是对国民党叫板，我本来是你的人，我现在不惜退党了，可是我也告诉你们应该要合作。那这个时候呢，提前来讲还是提能量来讲？所以提能量来讲是说，你给我选立委，还是你不分区立委给我？这个部分，当地方派系跟国民党叫板时，国民党会完全无动于衷吗？这个部分我就回过头来跟您解释啊，其实包含地方派系跟郭台铭董事长讲得非常的清楚，你独立参选只是要我们支持你的话，只是来害我们。所以因为地方派系也大家也都知道，想要下架民进党必须合作，所以他们支持郭台铭董事长的前提是你不是独立参选，你不管有他有。部分人支持希望跟侯友宜合，有一部分人支持希望跟柯文哲合，或者三个一起合作都有，但是没有人支持郭台铭董事长自己参选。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非常清楚，您刚刚特别讲到云林张家，您现在后面可以看到，当时这个朱立伦主席陪同侯友宜市长到云林的时候，到张家去拜访张荣卫先生，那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大家其实没有注意到，那个人叫做张家俊。就是张荣卫先生的女儿，张家俊，他也担任过立法委员，不是吗？他过去也担任我们国民党立法委员，也是这个张荣卫先生非常疼爱的一个女儿啊。那他在云林的地方上，服务也非常的强。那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大家可以看到，虽然在过去张荣卫先生占了这个郭董事长的台，而那个张立善县长当然是全程陪同侯友宜，对。但是第一次您可以看到这个照片，完全他出现在这个场合里面，这是他过去从来没有出现的。那你说这个侯友宜8月27日要拜会张荣卫，对，这是在这云林的张家的这是张家这个张荣卫先生的，所以背面这栋豪宅是张荣卫家，是不是？
所以张卫先生、张家俊在旁边，张家俊就是张家俊，穿蓝色的西装，就是张家俊。对 ，OK， 张立。所以这是过去在厂子里面，从来张家俊没有在来介入的。所以这一次，我个人认为，对于张家来讲，更具有象征性的意义。毕竟连张家俊都站出来了。嗯，对。哦，张家俊都站出来了，国民党党主席看起来，我们注意看这个张荣卫的笑容啊，哇，这张家俊也笑得合不拢嘴，看到国民党党主席朱立伦也是，所以呢，这是代表什么？所以刚刚要提名所讲的，是国民党要提名张家俊来选吗？还是说我的不分区立法委员就留一席给张家俊吗？依你们讲讲政治能量，这是很现实的问题啊。如果郭台铭你要提前来讲，地方派系要的是什么？没有，我觉得现在讲这些都太早。嗯、现在讲这些都太早。没有，你刚刚讲拭目以待啊。只是说，所以答案你应该会揭晓了。拭目以待是朱立伦讲的、嗯，对。但是应该是说，很多东西现在都会开始慢慢有变化。那地方派系它需要哪些东西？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哦、只是说，如果你现在要去讲说哪个位置是什么什么等等的、嗯，我们现在不会去谈这个，因为现在讲这些都太早，而且现在讲这一些，你一定会让大家被质疑。难道我们就是这样子去换这些东西的吗？所以其实现阶段对我们来说最重要的一定都是要先壮大自己的声势嘛，然后把自己的民调不断的提升、嗯、那我觉得才有机会去不管是在各县市然后带起其他小鸡啊，又或者是所谓大家说是不是有咖啡会这件事情，那在这个咖啡会上面有更多的其他的能量可以去跟另外两方去谈。我觉得现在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这样子，那现在我们不会去谈任何所谓的什么东西交换什么位置啊，不分区啊等等，那都太早了。侯友宜啊，抛出了八十岁以上废除八四两表制度，这确实是一个非常好的议题、哦、不过我认为这也是对侯友宜的一个考验啦。国民党当然有很多智库嘛，写了一大堆政策，可是侯友宜他总统候选人的角度，他到底有没有能力把这些政策论述出来？比如说他对这个废除八四两表，他到底了解到什么程度？坦白讲，昨天他抛出来，这不是一个辩论的场合啊。如果是个辩论的场合，后面的问题非常多，包括第一个，你废除八四两表，你有没有配套包括了废除这个所谓的配额限制？这是一个大问题哦，因为如果你没有废除配额限制，供给是固定的，但是你废除八四两表之后，需求是暴增的，这会造成一个现象，就是呢，价格是暴涨的。那如果价格暴涨的状况下，哎，得利的只有拿得起高价的人，那。这个虽然家里确实有非常大的需求，但出不起高价的人一样得不到这样子相关。那你说好，那侯友宜要废除八四两表，接着我们也要废除这个配额限制。下面一关就是说，好，我们单方面的开放了这个配额限制之后，现在台湾的条件跟日本相比，跟中国相比，跟新加坡相比，香港，甚至沙特阿拉伯、中东国家相比，我们能够吸引到多少的？移工更愿意到台湾来嘛，因为我们必须面对一个问题啊，在台湾我们有长期的这个仲介制度，在仲介制度的情况下，很多的移工来到台湾的时候，他实际上能获得的所得比起他到其他国家还要低很多，所以就算台湾片面的开放了，我们愿意让更多的移工可以来工作，有多少移工愿意来，这个其实是更深入的产业问题了。那侯友宜他抛出这个好球，可问题是今天你要解决一个打者，你要有三颗好球啊！如果说你今天只抛出第一个好球，后面全部挖地瓜，你一样是保送。现场五位嘛，你们觉得他会去登记的，举手好吗？你们认为他会去登记的？哦，啊，你，只有你漏单，他不能举手啊，因为他现在是侯友宜的发言人。不是、啊，他是侯友宜的发言人，不能去。他没有，他们因为他们要努力，对啊，要努力，要努力啊，整合没有成功，不要讲够明白。这样子，那我们简短回答一下，你为什么认为他一定会去登记？那登记是怎样？他是正的哦，所以他是把国民党吃掉吗？把柯文哲吃掉吗？我觉得，假如我认为做生意跟从政完全不同。郭台铭董事长他并不了解，但是他现在既然宣布参选，他要是不玩下去，对，他要是不去登记，他的政治人格就破产了。那
郭台铭董事长已经70几岁了，对，他拉不下这一个脸。你觉得在乎破产一次吗？我认为他过去很多跳票记录，对，他的确有很多跳票的记录，嗯，但是我觉得这是他人生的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他假如不登记的话，嗯，我真的认为，他应该会非常的无准。哦，而且你认为是他的命运会非常惨的意思？我认为，毕竟从事商业活动跟政治活动是完全不同的，嗯，所以我才讲说这一段从他宣布开始，他会过得非常的辛苦。大家可以看到每一天，不管是call-in节目，嗯，各式各样对他的讨论批评，而且大家可以注意到负面的声量越来越多。哦，OK， 等于从政不了，未来从商也会有问题，做人也会有问题，所以你认为他一定要去登记？来，阿淼，你觉得？没有，你也支持他一定会去登记？我只是凭直觉啦，我觉得说，我只是凭直觉觉得应该要相信郭台铭的支票一次啦，啊，就说我也不觉得很难想象说他会在人生的已经到顶峰的这个阶段，突然创下他人生最快跳票记录。这个很难想象吧，除非说什么他背后有一个极大的不能说的压力，在压抑着他，他才会这个。因为我觉得他都宣布了，如果联署都过关了，最后不去登记，这是他人生最大的一次的这个耻辱啦。嗯，就是那怎么对得起支持者？我们政治人物最怕的就是对不起支持者，是，对不对？嗯，所以我觉得我只是直觉性的觉得说，我愿意相信郭台铭一次，这样。好，愿意相信一次。那阿川，那你也愿意相信他一次？对，因为本党有说我们不可以鼓励郭台铭去登记啊，也不可以鼓励联署，也不可以，都什么都不可以鼓励。你鼓励不鼓励郭台铭？听你们的。但是我判断他会，我刚举手是说我判断他会。我没有支持郭台铭去联署，我也没有鼓励他去联署，我也不会鼓动他，我也不会叫我的亲朋好友去帮他联署，因为我们党主席有说好，但是我判断他会去，因为他太享受那个过程了。你每次看到他参与那个群众活动，那个大进场的时候的那一种笑容，是他没有尝试过的啦。他钱再多，他也没有办法说，我今天拿1亿出来，你们全部站在我前面，然后呢，我跟你们挥手，你们每个人都要跟我笑。这很难，但是选总统就是有这种好处，所以呢，他现在非常享受这个过程。然后一堆人去当他的朋友，每个人都在问郭台铭手机号码几号，怎么联络他，怎么成为黄世修，怎么可以领40几万。每个人现在都在问这一题，问找不到郭台铭就找郭守正，看有没有郭守正的朋友，你可以联络一下郭守正。是，他很享受这一个过程，所以我判断郭台铭。他在最后这个关头，他一定会去登记的。是，来将军，我认同他一定会去登记的原因在于 ，BNT 的采购对于郭台铭的人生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嗯，当时在疫情很严重的时候，没有一个人看好他可以买到 BNT 疫苗，所以郭台铭从协调方式，然后最后买到为止。嗯，那对他的政治信念增加了很多。是，所以他会认为说，连那么艰难的 COVID-19 的疫苗 BNT 我都买到了。我现在在做的是对的事，因为他觉得这是对的，他买疫苗是为了让所有民众解除疫情之苦，是他选总统是要让2300万人民能够享受继续的和平，这是他的信念。姑且不论他对不对，这是他的信念。以前他做过很多的投资跳票，投资跳票没什么本事嘛，没有什么关系，我就不想赔钱嘛。可是这一次他是什么？是人格。投资可以跳票，人格跳票他就什么都没有了。选得赢选不赢一回事，可是你宣誓要选了，你的人格不能跳票，因为他的人生还长，70才开始嘛，他的人生还有很长，他有很长的路要走。所以我说他这一次，我相信他会选到底，并不在乎赢与输，而是一种态度，跟买 BNT 一样。人格跳票，517他当时在国民党征召侯友宜之后，他有说啊，他说他会信守承诺支持侯友宜，那时候等于政治诚信已经回诺一次，已经跳票一次，所以呢你们都认为他这一次是玩真的，不是玩假的。来，这个采薇，你是在现场当中唯一，你认为他不会去登记的。重点是你们国民党要给他什么？你们怎么劝他？我觉得不在于什么要给他什么。我觉得我还是回到刚刚，我觉得他是一个大老板性格非常表露无遗的人，而且他已经从商这么久了，我觉得他的决策不会因为他所在的环境
去改变他的决策方式，我觉得一定都还是用他以前在商场的一个决策方式，所以他一定是到最后一刻他才会做出决定。所以其实我是很难去帮他判定说他到底会不会选，其实我会觉得你先判定他不会选，你觉得他不会选的原因是什么？所以我觉得他不会选，当然因为不会选的一个前提是我们会尽所有的可团结的力量去团结去整合嘛，这是当然我们要做的事情。那为什么我会觉得他不会选，是因为我还是相信啦，就是人性本善，人性应该本着承诺去做事，所以我相信他5月17号的那一篇，对，只要他是做到他5月17号的那一篇，就没有所谓的人格毁灭的问题。是，对，所以如果刚刚大家都在说，如果他联署之后，然后不去参选，不去登记，可能会有人格毁灭的问题。那最简单啊，回到5月17号讲的支持侯友宜的话，那大家就是一起团结整合，也没有什么承诺不承诺的问题。这个部分我帮采薇，这个不一样哦。我帮采薇说一句啊，就是说，假如说郭台铭不登记，对，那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解读，只有很简单一件事情，就叫做赚钱的生意啊，谁都去做。杀头的生，即使赚钱，杀头都会去赔钱，就不会。有时候做生意也是这样。要是他最后盘算，我登记，我的人格，我不登记，我的人格会比较惨的话，他就会去登记。只要他最后发现说，我要是登记下去会更惨的话，比我人格破产还惨的话，他说不定他就不会登记。是，我觉得我还蛮认同德伟这样的一个想法哈。为什么？因为他没有说他要参选到底。如果他最后盘算的结果，他这场记者会一直强调，我的参选是为了整合，因为不整合呢，不管是一对一、一对二、一对三，通通都会输的。那你如果整合没有成功，不管是你整合别人成功还是被整合成功，你的独立参选的结果，谢典玲也不会支持啊。张荣惠现在张家已经被拔庄成功啦，国民党可能寄出部分区立法委员给张家俊啊，那你选什么呢？非常谢谢各位今天的这个 Real Talk， 真的多元的对话当中，试图来找出共同的价值。台湾真的非常非常的小哦。那不过郭台铭如果真独立参选呢，他的连署过关之后呢，他有没有可能写下一个记录？因为在台湾的民主选举史上呢，所有参与联署、透过联署来参选总统大选的，有过关了，但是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当选的，这个部分他怎么样去写下新的记录呢？我们拭目以待。